好，可以看到这一篮哈，这一箱都是黑毛。哦，那现在黑毛这边有两种，这一种的话哈，就是我们常说的丑蓝啊黑毛哈，啊，日本他们叫它叫做口袋黑毛哈，啊，这种叫做有人叫它菜猫，那这种叫一般我们常说的黑毛就是指这一种哈，啊，它是专吃海藻的哈，嗯，它的清蒸煮汤非常好吃，尤其在我们家的话，把它拿来煮那个麻油酒非常好吃，尤其冬天来煮麻油酒非常好吃哈。再来可以看到上面这个哈，它颜色比较不一样的哈，这个哈叫做红皮龙哈，啊，就是俗称啊叫做细鳞黑毛。在日本那边叫做尾长黑毛哈，它的尾巴会特别长哦。然后它最特别的地方就是它的腮盖还有胸鳍的这个地方都会有一条黑线哈啊，这种叫做细鳞黑毛。但在日本的话哈，他们日本人比较喜欢这种尾长黑毛，那我们台湾人比较喜欢这种叫做丑蓝啊哦啊。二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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